康威是位于英国威尔士北端的海边小镇，至今仍保留着不少中世纪古堡，其中就以康威城堡最为著名。Hello， 大家好。Yes， 大家都知道呢，英国有很多的城堡，对不对？所以来到英国呢，我们会去参观很多很多不同的城堡。那这里要考一考大家了哦，英国的四大地区：英格兰、苏格兰、威尔士还有北爱尔兰哦，拥有最多城堡的是哪里？威尔士。哇！你们怎么这么聪明？是的，威尔士呢，这里呢就有超过600座的城堡哦。是的，全世界哦，平均以每平方英里来算呢，这个地方呢是拥有最多城堡的。是的，不用再话了，而其中呢。保存的最完整的呢，就是我们身后的，走过去看一看，这都是什么城堡？城堡修建于1283年至1289年间，是英国保存最完整的中世纪古堡之一，其设计也是中世纪军事建筑中的杰作。如今的城堡及城墙已被列入联合国世界遗产名录，也因其重要的历史价值而成为了一个重要的旅游景点。光参观景点太没意思了，该让大家活动活动手脚喽。
带的啊。